真的是很厉害哦！我们中天新闻也独家探访配音秘密基地，这些器材很难联想哦，像是用塑胶片可以发出马蹄声，旧报纸呢可以变出这个树海声浪 ，A4 纸还能发出这个鸟在飞舞效果。这些就是我们做效果的工作室。 看起来就像仓库堆满一大堆废弃物，不说你不知道，这是全台最大音效室，国片的声音灵魂奥妙都在这30平的空间里。上面有草，我们可以变成草地。如果说这边有沙地，到海边去，我们就完全走沙地。想发出到位音效，有时用的道具你很难想象。 除了有一些音效是必须要用实体来拍摄之外，可以看到包括了滤纸，还有撕成很碎的旧报纸，甚至是这个算盘，都能够发出意想不到的声音。看起来像垃圾的塑胶片芯，能模拟出达达的马蹄声。一张 A4 纸，胡师傅巧手一拍，就是鸟儿振翅高飞。 还有轻拍旧报纸，像不像脚踩草地或风吹拂树叶？下雨打雷用这个遮光片也像极了。坚持传统，平常听到相似音效，胡师傅就要马上记下来，像无意间发现算盘在地上刷来刷去，就能发出日治时代木质窗户关门声，随时把耳朵打开，创意音效其实就出现在日常生活中。这是黄建宇、嘉颖台北采访报道。